主题童话，你一半，我一半。小象从妈妈那儿拿来一个蛋糕卷，哇，真香！谢谢妈妈。小象正准备要吃，真香啊！小熊凑了过来。咦，小熊来了！蛋糕卷大又大，小象吃不下，你一半，我一半，一起吃，笑哈哈！谢谢。真香啊！这时说话的是谁呢？小猪来了。蛋糕卷大又大，小熊吃不下，你一半，我一半，一起吃，笑哈哈。谢谢。真香啊！这时说话的是谁呢？企鹅来了。蛋糕卷大又大，小猪吃不下，你一半，我一半，一起吃，笑哈哈。谢谢。真香啊！这时说话的是谁呢？小兔来了。蛋糕卷大又大，企鹅吃不下，你一半，我一半，一起吃，笑哈哈。哈哈，谢谢。真香啊！这时说话的是谁呢？小老鼠一起来，你一半，我一半。小青蛙一起来，你一半，我一半。小蜗牛一起来，你一半，我一半，你一半，我一半。啊呜啊呜，真好吃。你一半，我一半。啊呜啊呜，真开心。这个故事什么时候才会结束呢？